可以替换东城电锤的大扭力控制板，兄弟们很多不知道，还在用原厂的配件，非常的坑。那么今天专门出一期视频啊，我们重新来说一下，就很多兄弟在用原厂的配件，出现一个情况，挣不到钱，而且呢白搞，就是你用原厂的配件进一个东城的24、22的这种电锤，60、70、70、80，很正常的价格。你给客户换100块钱，客户要打你，但是你拿来可能就是70、80，没办法。兄弟们被割了呀，谁让你卖这个牌子？就这个情况，所以说很多兄弟不知道我们这个大扭力把控制板啊，直接改东城，就是今天专门说一下，就是这款大扭力控制板适配很多，就是你适应不了的，直接用咱们这个。然后东城呢，给它换个开关，这种加长线的这个八线开关带灯的啊。如果说嫌小了有点晃的，拿这款大一点的开关，因为我们这个8线开关是加长的，非常贴心，兄弟们不要去再接线了，用传统的扳手开关也没那么耐用啊。看一下尺寸，就是一个是28×28，也叫26×26啊，相差不大。这个叫28×35，它装这个位置呢，正好卡住啊。我们很多兄弟们已经在用这个换了，换个80收100，你还挣钱，客户还说你很好。你拿原厂的配件，直接客户说你坑他，就这么个事儿啊。还有一些6线电锤的，我们今天单独来说一说，就是6线电锤，很多兄弟们不懂啊。其实，电锤的我们有3款控制板，先说一下型号哈，就是从大电锤、小电锤来说吧，就是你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。首先，6线的电锤它有一个常规的，像这样子的8线的，长得都一样是吧？不能用啊，不配套的，不好用的。这个叫52×62的尺寸，这个叫60×62尺寸，这个也是60×62尺寸。为什么会有3款呢？兄弟们又懵了。就这个就是常规的小电锤、小重锤，就是用这一款就可以了，也非常好用，换进去也很有劲儿啊。这叫8线用的。那如果你发现它是6根线的开关，那我们也有现成的6根线的开关给兄弟们做完美配件替换的。那么你又不想换开关的话，你插这边右边插好就好了，因为另外2个是灯线，你可以不接；另外2个是灯线信号，就这个位置你可以不接。所以说我们这个电锤专用开关呢，有6线2种，一种大一点、小一点，尺寸线全部是加长的，电流的也会加大一点，就叫6线。那么你给客户换开关，那么也有8线。加长线的也有小一点的尺寸的，跟大一点的尺寸的，对吧？如果你换了这个控制板，不想给它再换个开关，你就用6线的插在这个位置，另外2个线不要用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么大一点的、很大的重锤，比较大一点的，或者还有一些吊杆上的，是用这款大一点的尺寸的，这个叫我们的重锤，也叫大电锤的控制板，稍微大一点，这个是19，这个是20，相差1块钱，兄弟们明白了吧？还有一种重锤就是不带条数的。它出来你看接2个线，2个插脚线的，这个地方没有条数啊，那么是配这种开关，这种开关呢交流工具上也叫大宇开关，我们叫做锂电大电锤带手开关，也有没有手开关，接2根线的，然后你也不要去再接了，我们线直接做了28长，直接接起来，这样就比较省事儿。这个是2.5块一个，我们的胡总大油品牌啊，业界非常有口碑，给兄弟们顺带的，这是这个方案，兄弟明白？这个是52×62，这是这个方案，明白了吧？啊，这个呢就是改在东城上不太好用，因为它会出现没有反转，要么就是没有正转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这个大扭力控制板呢，那么可以改，比如说500扭以上的电动工具上，500扭以上的电动扳手，锐霸，还有威克士大友，只要是2个插脚线、3个插脚线，你都可以改，因为我们这些控制板全部给兄弟们升级了，它这个板子低于14伏，直接给你保护的。就这个意思啊，这是正极负极。你看到很多有3根线的，你那个线不要接，丢掉就行了，直接接啊。这个就叫大扭力控制板。再就是扳手控制板，非常稀松平常的。那么还有几种方案，我们今天再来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新兄弟不知道。那么我再说一次啊，这个是普通的嘛，6.5块，反正也能用。就是你在网上看到很多3040这种那个扳手上用的，很差的就是这种。好一点的就是我们的精品的这种，就是我们机器上用的这种。8线控制板拿起来分量也不一样，它的扭力会更好一些，原机械也更好一些，它是11块钱。然后还有9线专用的，就是 A7 上面的大椅上面用的9线682、680、450这些就可以用这个。如果说充线中间有根线不敢接，你不要接没关系，用我这个9线完美直接替代，也不用去换开关了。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这个玩意你换个开关，换成8线开关也可以替代。
那么当然我们这些乱七八糟这些开关，包括8线、9线，尺寸大小，还有一些带灯不带灯都是齐全的啊，我们兄弟们都知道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就整个配件呢，我们是围绕给兄弟们一方便，第二呢，本着质量 OK 的问题下，让兄弟们去挣钱的，而不是说去割兄弟们韭菜的。现在很多品牌机器你也挣不到钱，现在连维修都要坑你，兄弟们。我们说实话干电动工具的兄弟们本身就是有技术的行业，现在在给他们打工，他一个控制板开玩笑挣你50-60咱们自己作为维修给他做售后，不仅要给他卖了打工，坏了还要给他擦屁股，擦完屁股还得给他给什么，给客户挨骂说你东西贵。所以说这些东西我们陆续都已经开出来了，所以说修的东西维修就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就是我们很多兄弟们非常聪明就是我们没有说他也在这么改。然后这次呢，我们专门来说一下，还有一些角磨机，比如说我们角磨机这种13块钱的角磨机，你去改东城03100就改03100，直接改一样使用，非常好。04100呢还没改好，我们正在开，因为它带货的。还有一个东城单手锯的，它很坏。它把这个控制板做的小，我们本来也能用，但是你塞不进去。那么我们重新把东城的140的这个单手锯控制板也很快要出来了，包括东城的这个04100角磨机，最近都会陆续给兄弟们安排好，都是10来块、20来块钱，兄弟们，整它直接换个80对吧？能挣钱，比卖机器还挣钱。然后我们这个维修的这一块兄弟们技术要稍微动脑子，多看看我们的视频，把视频看完，很简单的，就是你一直不停的重复问没有用，自己去实践。维修是需要经验的，需要技术的，对吧？医生把人看死了，那个人叫老医生，他也就是老师傅。我们修东西修多了，也叫老师傅，就是这么点事儿没有那么复杂的。再不济你换上去，如果不通电，重新换一块，或者是问我都没关系，兄弟们我们是9木专业给兄弟们做一些好的、便宜的，让兄弟们挣到钱的，把这个行业呢越做越好可以替换东城电锤的大扭力控制板，兄弟们很多不知道，还在用原厂的配件，非常的坑。那么今天专门出一期视频我们重新来说一下，就很多兄弟在用原厂的配件，出现一个情况，挣不到钱，而且呢白搞。就是你用原厂的配件进一个东城的24、22的这种电锤，60、70、70、80，很正常的价格。你给客户换100块钱，客户要打你，但是你拿来可能就是70、80，没办法，兄弟们被割了呀，谁让你卖这个牌子？就这个情况。所以说很多兄弟不知道我们这个大扭力把控制板直接改东城，就是今天专门说一下，就是这款大扭力控制板适配很多。就是你适应不了的，直接用咱们这个。然后东城呢，给它换一个开关，这种加长线的这个8线开关带灯的如果说嫌小了有点晃的，拿这款大一点的开关，因为我们这个8线开关是加长的，非常贴心，兄弟们不要去再接线了，用传统的扳手开关也没那么耐用看一下尺寸，就是一个是28×28，也叫26×26相差不大。这个叫28×35，它装这个位置呢，正好卡住我们很多兄弟们已经在用这个换了，换个80收100，你还挣钱，客户还说你很好。你拿原厂的配件，直接客户说你坑他，就这么个事儿还有一些6线电锤的，我们今天单独来说一说就是6线电锤，很多兄弟们不懂其实电锤的我们有3款控制板，先说一下型号就是从大电锤、小电锤来说吧，就是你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。首先6线的电锤它有一个常规的，像这样子的8线的，长得都一样是吧？不能用不配套的，不好用的。这个叫52×62的尺寸，这个叫60×62尺寸，这个也是60×62尺寸。为什么会有3款呢？兄弟们又懵了。这个就是常规的小电锤、小重锤，就是用这一款就可以了，也非常好用，换去也很有劲儿这叫8线用的。那如果你发现它是6根线的开关，那我们也有现成的6根线的开关给兄弟们做完美配件替换的。那么你又不想换开关的话，你插这边右边插好就好了，因为另外2个是灯线，你可以不接；另外2个是灯线信号，就这个位置你可以不接。所以说我们这个电锤专用开关呢，有6线2种，一种大一点、小一点，尺寸线全部是加长的，电流的也会加大一点，就叫6线。那么你给客户换开关，那么也有8线。加长线的也有小一点的尺寸的跟大一点的尺寸的，对吧？如果你换了这个控制板，不想给它再换个开关，你就用6线的插在这个位置，另外2个线不要用，就这么简单。
那么大一点的、很大的重腿比较大一点的，或者还有一些吊杆上的，是用这款大一点的尺寸的，这个叫我们的重腿，也叫大电锤的控制板，稍微大一点，这个是19，这个是20，相差1块钱，兄弟们明白了吧？还有一种重腿就是不带条数的。它出来，你看接2个线，2个插脚线的，这个地方没有条数，那么是配这种开关。这种开关呢，交流工具上也叫大宇开关，我们叫做锂电大电锤带手开关，也有没有手开关，接2根线的。然后你也不要去再接了，我们线直接做了28长，直接接起来，这样就比较省事儿。这个是2.5块一个，我们的胡总大油品牌啊，业界非常有口碑，给兄弟们顺带的。这是这个方案，兄弟明白？这个是52乘62，这是这个方案，明白了吧？啊，这个呢就是改在东绳上不太好用，因为它会出现没有反转，要么就是没有正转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这个大扭力控制板呢，那么可以改，比如说500扭以上的电动工具上，500扭以上的电动扳手，锐霸，还有威克士大友，只要是2个插脚线、3个插脚线都可以改，因为我们这些控制板全部给兄弟们升级了，它这个板子低于14伏，直接给你保护的。就这个意思啊，这是正极负极。你看到很多有3根线的，你那个线不要接，丢掉就行了，直接接啊。这个就叫大扭力控制板。再就是扳手控制板，非常稀松平常的。那么还有几种方案，我们今天再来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新兄弟不知道。那么我再说一次啊，这个是普通的嘛，6.5块，反正也能用。就是你在网上看到很多3040这种那个扳手上用的，很差的就是这种。好一点的就是我们的精品的这种，就是我们机器上用的这种。8线控制板拿起来分量也不一样，它的扭力会更好一些，元器械也更好一点，它是11块钱。然后还有9线专用的，就是 A7 上面的大椅上面用的9线，682、6802、450这些都可以用这个。如果说充线中间有根线不敢接，你不要接没关系，用我这个9线完美直接替代，也不用去换开关了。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这个玩意你换个开关，换成8线开关也可以替代。那么当然我们这些乱七八糟这些开关，包括8线、9线，尺寸大小，还有一些带灯不带灯都是齐全的啊，我们兄弟们都知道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就整个配件呢，我们是围绕给兄弟们一方便，第二呢，本着质量 OK 的问题下，让兄弟们去挣钱的，而不是说去割兄弟们韭菜的。现在很多品牌机器啊，你也挣不到钱，现在连维修都要坑你，兄弟们。我们说实话啊，干电动工具的兄弟们本身就是有技术的行业，现在在给他们打工，他一个控制板开玩笑挣你50-60啊，咱们自己作为维修给他做售后，不仅要给他卖了打工，坏了还要给他擦屁股，擦完屁股还得给他给什么，给客户挨骂说你东西贵。所以说这些东西我们陆续都已经开出来了，所以说修的东西维修啊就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就是我们很多兄弟们非常聪明啊，就是我们没有说他也在这么改。然后这次呢，我们专门来说一下，还有一些角磨机，比如说我们角磨机这种13块钱的角磨机，你去改东城03100啊，就改03100，直接改好一样使用，非常好。04100呢还没改好，我们正在开，因为它带货的。还有一个东城单手锯的，它很坏。它把这个控制板做的小，我们本来也能用，但是你塞不进去。那么我们重新把东城的140的这个单手锯控制板也很快要出来了，包括东城的这个04100角磨机，最近都会陆续给兄弟们安排好，都是10来块、20来块钱，兄弟们，整它直接换个80啊，对吧？能挣钱，比卖机器还挣钱。然后我们这个维修的这一块啊，兄弟们技术要稍微动脑子，多看看我们的视频，把视频看完，很简单的，就是你一直不停的重复问没有用，自己去实践。维修是需要经验的，需要技术的，对吧？医生把人看死了，那个人叫老医生，他也就是老师傅。我们修东西修多了，也叫老师傅，就是这么点事儿哈，没有那么复杂的。再不济你换上去，如果不通电，重新换一块，或者是问我都没关系，兄弟们啊，我们是9木啊，专业给兄弟们做一些好的、便宜的，让兄弟们挣到钱的，把这个行业呢越做越好啊。可以替换东城电锤的大扭力控制板，兄弟们很多不知道，还在用原厂的配件，非常的坑。那么今天专门出一期视频啊，我们重新来说一下，就很多兄弟在用原厂的配件，出现一个情况，挣不到钱，而且呢白搞。就是你用原厂的配件进一个东城的24、22的这种电锤，60、70、70、80，很正常的价格。你给客户换100块钱，客户要打你，但是你拿来可能就是70、80，没办法，兄弟们被割了呀，谁让你卖这个牌子？就这个情况。所以说很多兄弟不知道我们这个大扭力板控制板啊，直接改东城，就是今天专门说一下，就是这款大扭力控制板适配很多
就是你适应不了的，直接用咱们这个。然后东城呢，给它换一个开关，这种加长线的这个八线开关带灯的啊。如果说嫌小了有点晃的，拿这款大一点的开关，因为我们这个八线开关是加长的，非常贴心，兄弟们不要去再接线了，用传统的扳手开关也没那么耐用啊。看一下尺寸，就是一个是28×28，也叫26×26啊，相差不大。这个叫28×35，它装这个位置呢，正好卡住啊。我们很多兄弟们已经在用这个换了，换个80收100，你还挣钱，客户还说你很好。你拿原厂的配件，直接客户说你坑他，就这么个事儿啊。还有一些6线电锤的，我们今天单独来说一说，就是6线电锤，很多兄弟们不懂啊。其实，电锤的我们有3款控制板，先说一下型号啊，就是从大电锤、小电锤来说吧，就是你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。首先，6线的电锤它有一个常规的，像这样子的8线的，长得都一样是吧？不能用啊，不配套的，不好用的。这个叫52×62的尺寸，这个叫60×62尺寸，这个也是60×62尺寸。为什么会有3款呢？兄弟们又懵了。就这个就是常规的小电锤、小重锤，就是用这一款就可以了，也非常好用，换去很有劲儿啊。这叫8线用的。那如果你发现它是6根线的开关，那我们也有现成的6根线的开关给兄弟们做完美配件替换的。那么你又不想换开关的话，你插这边右边插好就好了，因为另外2个是灯线，你可以不接；另外2个是灯线信号，就这个位置你可以不接。所以说我们这个电锤专用开关呢，有6线2种，一种大一点，小一点，尺寸线全部是加长的，电流的也会加大一点，就叫6线。那么你给客户换开关，那么也有8线。加长线的也有小一点的尺寸的，跟大一点的尺寸的，对吧？如果你换了这个控制板，不想给它再换个开关，你就用6线的插在这个位置，另外2个线不要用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么大一点的、很大的重锤，比较大一点的，或者还有一些吊杆上的，是用这款大一点的尺寸的，这个叫我们的重锤，也叫大电锤的控制板，稍微大一点，这个是19，这个是20，相差1块钱，兄弟们明白了吧？还有一种重锤就是不带调数的。它出来，你看接2个线，2个插脚线的，这个地方没有调数啊。那么是配这种开关，这种开关呢，交流工具上也叫大宇开关，我们叫做锂电大电锤带手开关，也有没有手开关，接2根线的，然后你也不要去再接了，我们线直接做了28长，直接接起来，这样就比较省事儿。这个是2.5块一个，我们的胡总大友品牌啊，业界非常有口碑，给兄弟们顺带的。这个是这个方案，兄弟们明白？这个是52×62，这是这个方案，明白了吧？啊，这个呢就是改在东城上不太好用，因为它会出现没有反转，要么就是没有正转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这个大扭力控制板呢，那么可以改，比如说500扭以上的电动工具上，500扭以上的电动扳手，锐霸还有威克士大友，只要是2个插脚线、3个插脚线，你都可以改，因为我们这些控制板全部给兄弟们升级了，它这个板子低于14伏，直接给你保护的。就这个意思啊，这是正极负极。你看到很多有3根线的，你那个线不要接，丢掉就行了，直接接啊。这个就叫大扭力控制板。再就是扳手控制板，非常稀松平常的。那么还有几种方案，我们今天再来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新兄弟不知道。那么我再说一次啊，这个是普通的嘛，6.5块，反正也能用。就是你在网上看到很多3040这种那个扳手上用的，很差的就是这种。好一点的就是我们的精品的这种，就是我们机器上用的这种。8线控制板拿起来分量也不一样，它的扭力会更好一些，原器械也更好一点，它是11块钱。然后还有9线专用的，就是 A7 上面的大椅上面用的9线682、6802、450这些都可以用这个。如果说充线中间有根线不敢接，你不要接没关系，用我这个9线完美直接替代，也不用去换开关了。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这个玩意，你换个开关，换成8线开关也可以替代。那么当然我们这些乱七八糟这些开关，包括8线、9线，尺寸大小，还有一些带灯不带灯，都是齐全的啊。我们兄弟们都知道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所以整个配件呢，我们是围绕给兄弟们方便，第二呢，本着质量 OK 的问题下，让兄弟们去
去挣钱的，而不是说去割兄弟们韭菜的。现在很多品牌机器啊，你也挣不到钱，现在连维修都要坑你，兄弟们。我们说实话啊，干电动工具的兄弟们本身就是有技术的行业，现在在给他们打工，他一个控制板开玩笑挣你50-60啊，咱们自己作为维修给他做售后，不仅要给他卖了打工，坏了还要给他擦屁股，擦完屁股还得给什么，给客户挨骂说你东西贵。所以说这些东西我们陆续都已经开出来了，所以说修的东西维修啊，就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就是我们很多兄弟们非常聪明啊，就是我们没有说他也在这么改。然后这次呢，我们专门来说一下，还有一些角磨机，比如说我们角磨机这种13块钱的角磨机，你去改东城03100啊，就改03100，直接改好一样使用，非常好。04100呢还没改好，我们正在开，因为它带货的。还有一个东城单手锯的，它很坏。它把这个控制板啊做的小，我们本来也能用，但是你塞不进去。那么我们重新把东城的140的这个单手锯控制板也很快要出来了，包括东城的这个04100角磨机，最近都会陆续给兄弟们安排好，都是10来块、20来块钱，兄弟们，整它直接换个80啊，对吧？能挣钱，比卖机器还挣钱。然后我们这个维修的这一块啊，兄弟们技术要稍微动脑子，多看看我们的视频，把视频看完，很简单的，就是你一直不停的重复问没有用，自己去实践。维修是需要经验的，需要技术的，对吧？医生把人看死了，那个人叫老医生，他也就是老师傅。我们修东西修多了，也叫老师傅，就是这么点事儿哈，没有那么复杂的。再不济你换上去，如果不通电，重新换一块，或者是问我都没关系，兄弟们啊，我们是985啊，专业给兄弟们做一些好的、便宜的，让兄弟们挣到钱的，把这个行业呢越做越好啊。可以替换东城电锤的大扭力控制板，兄弟们很多不知道，还在用原厂的配件，非常的坑。那么今天专门出一期视频啊，我们重新来说一下，就很多兄弟在用原厂的配件，出现一个情况，挣不到钱，而且呢白搞。就是你用原厂的配件进一个东城的24、22的这种电锤，60、70、70、80，很正常的价格。你给客户换100块钱，客户要打你，但是你拿来可能就是70、80，没办法，兄弟们被割了呀，谁让你卖这个牌子？就这个情况。所以说很多兄弟不知道我们这个大扭力把控制板啊，直接改东城，就是今天专门说一下，就是这款大扭力控制板适配很多。就是你适应不了的，直接用咱们这个。然后东城呢，给它换一个开关，这种加长线的这个8线开关带灯的啊。如果说嫌小了有点晃的，拿这款大一点的开关，因为我们这个8线开关是加长的，非常贴心。兄弟们不要去再接线了，用传统的扳手开关也没那么耐用啊。看一下尺寸，就是一个是28×28，也叫6×26啊，相差不大。这个叫28×35，它装这个位置呢，正好卡住啊。我们很多兄弟们已经在用这个换了，换个80收100，你还挣钱，客户还说你很好。你拿原厂的配件，直接客户说你坑他，就这么个事儿啊。还有一些6线电锤的，我们今天单独来说一说，就是6线电锤，很多兄弟们不懂啊。其实，电锤的我们有3款控制板，先说一下型号哈，就是从大电锤、小电锤来说吧，就是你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。首先，6线的电锤它有一个常规的，像这样子的8线的，长得都一样是吧？不能用啊，不配套的，不好用的。这个叫52×62的尺寸，这个叫60×62尺寸，这个也是60×62尺寸。为什么会有3款呢？兄弟们又懵了。就这个就是常规的小电锤、小重锤，就是用这一款就可以了，也非常好用，换去也很有劲儿啊。这叫8线用的。那如果你发现它是6根线的开关，那我们也有现成的6根线的开关给兄弟们做完美配件替换的。那么你又不想换开关的话，你插这边右边插好就好了，因为另外2个是灯线，你可以不接；另外2个是灯线信号，就这个位置你可以不接。所以说我们这个电锤专用开关呢，有6线2种，一种大一点、小一点，尺寸线全部是加长的，电流的也会加大一点，就叫6线。那么你给客户换开关，那么也有8线。加长线的也有小一点的尺寸的，跟大一点的尺寸的，对吧？如果你换了这个控制板，不想给它再换个开关，你就用6线的插在这个位置，另外2个线不要用，就这么简单。那么大一点的、很大的重锤，比较大一点的，或者还有一些吊杆上的，是用这款大一点的尺寸的，这个叫我们的重锤，也叫大电锤的控制板，稍微大一点，这个是19，这个是20，相差1块钱，兄弟们明白了吧？还有一种重锤就是不带条数的。
它出来你看接2个线，2个插脚线的，这个地方没有调数啊，那么是配这种开关，这种开关呢交流工具上也叫大宇开关，我们叫做锂电大电锤带手开关，也有没有手开关，接2根线的，然后你也不要去再接了，我们线直接做了28长，直接接起来，这样就比较省事儿。这个是2.5块一个，我们的胡总大油品牌啊，业界非常有口碑，给兄弟们顺带的。这个是这个方案，兄弟明白？这个是52乘62，这是这个方案，明白了吧？啊，这个呢就是改在动程上不太好用，因为它会出现没有反转，要么就是没有正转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这个大扭力控制板呢，那么可以改，比如说500扭以上的电动工具上，500扭以上的电动扳手，锐霸，还有威克士大友，只要是2个插脚线、3个插脚线，你都可以改，因为我们这些控制板全部给兄弟们升级了，它这个板子低于14伏，直接给你保护的。就这个意思啊，这是正极负极。你看到很多有3根线的，你那个线不要接，丢掉就行了，直接接啊。这个就是大扭力控制板。再就是扳手控制板，非常稀松平常的。那么还有几种方案，我们今天再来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新兄弟不知道。那么我再说一次啊，这个是普通的嘛，6.5块，反正也能用。就是你在网上看到很多3040这种那个扳手上用的，很差的就是这种。好一点的就是我们的精品的这种，就是我们机器上用的这种。8线控制板拿起来分量也不一样，它的扭力会更好一些，原器械也更好一些，它是11块钱。然后还有9线专用的，就是 A7 上面的大E上面用的9线682、6802、450这些都可以用这个。如果说充线中间有根线不敢接，你不要接没关系，用我这个9线完美直接替代，也不用去换开关了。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这个玩意你换个开关，换成8线开关也可以替代。那么当然我们这些乱七八糟这些开关，包括8线、9线，尺寸大小，还有一些带灯不带灯都是齐全的啊，我们兄弟们都知道，用起来非常方便。就整个配件呢，我们是围绕给兄弟们一方便，第二呢本着质量 OK 的问题下，让兄弟们去挣钱的，而不是说去割兄弟们韭菜的。现在很多品牌机器啊，你也挣不到钱，现在连维修都要坑你，兄弟们。我们说实话啊，干电动工具的兄弟们本身就是有技术的行业，现在在给他们打工，他一个控制板开玩笑挣你50-60啊，咱们自己作为维修给他做售后，不仅要给他卖了打工，坏了还要给他擦屁股，擦完屁股还得给他给什么，给客户挨骂说你东西贵。所以说这些东西我们陆续都已经开出来了，所以说修的东西维修啊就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就是我们很多兄弟们非常聪明啊，就是我们没有说他也在这么改。然后这次呢，我们专门来说一下，还有一些角磨机，比如说我们角磨机这种13块钱的角磨机，你去改东城03100啊，就改03100，直接改好一样使用，非常好。04100呢还没改好，我们正在开，因为它带货的。还有一个东城单手锯的，它很坏。它把这个控制板做的小，我们本来也能用，但是你塞不进去。那么我们重新把东城的140的这个单手锯控制板也很快要出来了，包括东城的04100角磨机，最近都会陆续给兄弟们安排好，都是10来块、20来块钱，兄弟们，整它直接换个80啊，对吧？能挣钱，比卖机器还挣钱。然后我们这个维修的这一块啊，兄弟们技术要稍微动脑子，多看看我们的视频，把视频看完，很简单的，就是你一直不停的重复问没有用，自己去实践。维修是需要经验的，需要技术的，对吧？医生把人看死了，那个人叫老医生，他也就是老师傅。我们修东西修多了，也叫老师傅，就是这么点事儿哈，没有那么复杂的。再不济你换上去，如果不通电，重新换一块，或者是问我都没关系，兄弟们啊，我们是9毛啊，专业给兄弟们做一些好的、便宜的，让兄弟们挣到钱的，把这个行业呢越做越好啊。